好，观众朋友，欢迎回到新台湾星光大道。在刚刚啊，我们花了一些时间来探讨的就是过劳死这个问题哦。现在呢，这个认定的标准有所放宽，那么究竟要怎么样去落实、去执行？那么甚至真的对劳工的权益是能够有所帮助跟提升的？我们花了一些时间来讨论。不过，师承，这个酒店业的这个服务小姐好像不太适用哦。其实我跟你讲哦，我刚刚讲说这个根本不是酒店的，如果我们现在酒店是合法的酒店，现在酒店是有八大行业里面有酒店这一项，对不对，薇薇？那这个东西啊，来推销不叫酒店，它经常一本叫做非法的，叫做色情媒介中心呢、啊。我讲比较文雅，讲难听就是妓女户。那你看它这么多名目啊，好，我不要一一介绍，因为一一介绍挺麻烦。你看哦。什么穿衣服没露点啊，又要罚钱啊，15天性交易没有超过14，罚很多，罚很多钱啊，包括什么喝醉也不行啊，上班吃零食也不行，美姿美仪不佳也不行啊，就长得不漂亮也不行嘛，啊，化妆不及格也不行，然后迟到，哎，他罚的钱不是100、200、200，都是9000、1000、25000、20000块，请假还要20000块。他买个叫我刚那个问辉文马匹寄养费啊。什么叫马匹寄养费？不是马夫、啊。你怎么什么都问他？因为他蛮社，不是他跑社会的嘛，术业有专攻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你知道吗？马匹寄养费就他们入股，你知道吧？然后真的有马匹在马场上，所以你要寄养在这边，我要跟你收钱啊。那你知道吗？还有这个。你知道小姐到里面去之后有这么多花招，耶，连体婴、蚂蚁上树、洞房花烛夜、萤火虫，嗯，我跟你讲，我不能解释，解释完了我们明天就关台了，这是术语，对，但那个我讲的话真的就全部是限制级的，那这不能解释，我的意思说这种店哦根本不是所谓的酒店，所以你不要把它说什么血汗酒店，所谓血汗酒店可以说你小姐啊从早到晚你不准给我请假哈、然后可能说如果 MC 来你也不准 MC 来，类似这样的情况，我觉得可能这叫血汗酒店，但那个根本就是非法的性交易中心。那这种地方我要讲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况，因为有些女孩子喜欢赚那个 easy money， 所以去这种地方说我就做那个服务生就好了，那做服务生我就弄些 OC 包里然后那个吉普就拿来了，KTV 有这种现象，然后就觉得很不错，然后去那边去那种地方就会被控制，所以有的地方什么免座台免经验，然后月入多少，类似这种地方很多，这种现在报纸小广告不知道还没有，以前就是这样子，所以我说不要去碰这种东西，这种 easy money 不是你能赚，所以不要去想象说你可以在那种地方全身而退，我觉得这是大家要思考的东西，因为为什么他们会骗得到这些人去做这些事情，就说你来哈啊探就这些哈啊慷慨就轻松的啊，上几节之后米家上几节就上几节追购啊，阿六阿六月入斗金哦，然后还有这个小费可以进来，没有这么好的事了。好，辉文，其实他这个很奇怪哈、哦，他还居然是用这种军事化的管理，而且呢，甚至这个小姐其实呢花了一年的时间在这边工作，可是呢没有领到薪水就算了，甚至呢还欠了一身的债。是，刚刚师承提到那个公主跟小姐哈，公主跟小姐最大的不同就是说，小姐她是坐台的，是陪客人喝酒啦、划拳啦、唱歌啊什么，那公主就是端纸巾啊。然后就是帮忙张罗一些什么桌面的小菜水果什么的哈，那公主。可是我跟大家讲哦，就是很多便服店的这个公主，就是不卖身的啦，也不卖唱的，就是单纯服务那种的哈，气质都很好，而且都奋发向上那种哈，念夜校的啦，夜间部那种的哈。那其实你说小姐公，因为小姐他们都很势利啊，她一看到行头说郑思成穿这种塑胶皮的皮衣也敢来，对不对？不过是这样干的了。这大家看到沈大佬来了，小姐的挖去沈大佬一个，对，因为那个酒店现在都很现实，所以我这边奉劝这些火山孝子们哈，是真的那个欢场无真爱了、我们说实在话是这样子啊，因为这些剥皮式的酒店，它控制这些小姐哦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毒品，对。那这一次这么多小姐，因为就不太可能发生在我们台湾嘛，这以前就我们讲说逼良为娼啊，在华西街那时候很多爸爸妈妈在喝酒啊什么的哈，赌博什么的，就把女儿卖给私娼寮什么的。现在这几年都没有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小环境本来嘛。那你说这刚主持人提这种军事化的管理，说你这个干嘛？怎么可能？所以我看到台中破获这个酒店的时候，我想说这是斗鱼破案件，怎么可能出现这样的状况？因为很简单嘛，因为说你今天有小姐被虐待嘛，那今天我们几个去酒店寻欢，觉得我这边很痛苦啊什么的，你会救我一下，两天就应该救出来了、怎么可能被胁迫这么久呢？而且
我们当然知道，因为昨天被起诉他囚刑十五年嘛，我们现在很清楚的能够厘清说，为什么他能够相当没有，因为警方被处理掉了，对，被摆平了，调查局也被摆平，调查局都摆平，那有什么不行呢？如果我能够摆平调查局跟警察哈，我一定开赌场开酒店的，因为都摆平了嘛。但是最后没有办法摆平，就是因为小姐她觉得虐待的太过分了哈。我必须讲哈，你这样的酒店对待这些小姐哈是另类的霸凌啊。你根本是在修理她。那有没有明代官说？我记得这一块没有查到。因为主持人我的意思说，像如果我今天要张罗一家这个这种酒店啊，不管是便服店或是什么，我张罗一家酒店，我需不需要民意代表撑腰？我跟大家讲哈，至少要一个立委，而且要重量级的。那种。讲话疯疯癫癫那种不行，一定要有够力的立委、然后市议员一定要有，那一定跑不掉，一定要有、当地的警方一定要有，管区的，然后调查局的，通通摆平，顺便呢把几个在地的记者也叫来，说那、你也入个股啊，全部都摆平了。是，以为这真的有我们这个所不知道的这个黑幕，就像刚刚这个辉文所提到的吗？其实有啦，其实这个大概各行几个行业，他刚刚都点到了嘛，大概就是警方啦，然后媒体啊这些在里面插干股的啦，或者是说做一些保护的都有。不过我们回到这个人被起诉囚刑十五年啦，我觉得这个很不容易，这个案子很不容易啦。一来这个小姐哈、她如果真的是这样子被剥削啊，又是领不到钱啊，又这样，他其实要跑的管道很多啦，他要逃的管道也很多，那不晓得为什么会一直在那里，难道是被毒品控制，或者是说被暴力相向、暴力威胁？因为这个老板都当白脸啊，下面的这个主要的干部当黑脸啊，然后、他领不到钱啦，他一年都领不到钱，一个月领不到钱我就走人了，我干嘛还一年领不到钱呢？那这可能也还有一些我们不知道的事情，也许他有一些暴力恐吓或威胁、那现在老板被抓去，这些爆料的小姐或者是跟告警方的小姐安全吗？以后安全吗？我觉得这也很危险哦、因为这个会开这样店的老板都不单纯啦、而且不只是老板，他背后还有一大堆股东哈、那对这样子这些员工来讲哦、讲员工就酒女来讲的话、事实上也是一个很大的威胁。不过刚刚有提到哈、你选择这样的工作，在现在的情况来讲，以前我们都说是什么雏妓啊，有些原住民的少女被卖来或被骗来这里，要花很多年的时间才可以去把她营救出来、以前常看到这一类的故事嘛，是。那现在比较少，大部分是资源型的比较多。那他们为什么要资源？因为我有认识几个女孩子也是这样子的啊、有在酒店，有在制服店、便服店都有。像一般年轻女孩子二十几岁出来找工作，如果只是一个国中、高中的学历的话，一个月只有20000多块钱。那在那边的话，制服店、便服店一天的话，应该可以赚到5000块钱。那如果这样子来算，5000块啊，最少内最少最少场内吧，就他刚刚讲那公主级的啦，大概可以赚5000块。那我们就以最少来讲好了，他不做 S 嘛，大家都知道做 S 是什么意思。他5000块的话，他一个月如果他只要做个10天的话，对不对？他就50000块，那远比他做一个月很辛苦的当什么什么女工啊、作业员20000多块、要来的容易。是，对，这也是供需市场了。他刚刚说要奉劝火山孝子，我想火山孝子能够奉劝的话，就不会有这些店还继续存在了。这个像怡文刚刚所谈到的嘛，哈，其实呢，觉得这个是好赚的钱，但是真正进去了之后呢，可能发现根本就完全不是想象中那么一回事，所以我们才会看到呢，这个巧立名目去扣这些小姐们的钱，也因此让他们呢，其实是背了一身的债。啊，沈大老师是很得不偿失的。是这样哈，这个是笑贫不笑娼嘛，哈。那现在有的未成年的被警察逮到，他还跟警察讲说，我做的事情是跟我跟男朋友做的事情是一样的，但是男朋友不给我钱，这个还给我钱呢。你看，所以这个价值观念跟他的逻辑已经荒唐到，而且是未成年的人哦，对，难以理解哈。那你说血汗酒店，我也不同意这样的称呼了。这个不是血汗，是血泪的，这是血泪，而且也不是酒店，是色情中心啊，或者是高级的妓女户。那这个是。他整体能够控制到这个程度的话，其实他已经是奴工营了。那辉文刚才讲说是另外一种形式的霸凌，我不同意这样的讲法。为什么辉文是把霸凌这两个字，最近这几天最热门的两个字哦，过度美化？对不对？这个怎么是霸凌呢？这个是霸凌恶劣到好几倍了。所以这些人哈、抓起来，通通抓起来，通通处以重刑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是流氓行为，是黑帮行为。不是刚才讲说美姿美仪，难道不行吗？我这点我跟你看法不一样，这个行业就是靠美姿美仪啊，美姿美仪不好看哈、当然不行。但是呢，他们的处罚说一次美姿美仪不及格就罚10000块，这个讲白了就是要把你的钱赚的钱通通扣回去嘛，所以要维持美姿美仪。那如果不及格的话，不能扣10000块。好，辉文，对，我补充一下，因为这个刚提到这个钱被
老板控制哈。其实他们的手法是这样，就是说你来，我举个例子，不然你来哈，日领哈，因为很多标榜是日领，翻到分类广告叫做日领，就是说我今天上班下班我就可以领钱，那叫日领哈。那他会控制说日领哈，你就一天哈，譬如说假设2000块啊，你下班完了对，哎，2000拿去你就走了嘛，就下班日领。可是呢，他第二天就给你洗脑说，哎，你看哦，你看那个郑思成哦，人家很聪明，他用月领的。你2000乘以一个月不是可以领6万吗？他说你如果月领的话哈，我给你7万。那这个是要控制小姐做，我怕你明天不来了，你明天跑去别家店，我就倒霉了。就要控制你，至少你一个月都会来我这边上班嘛，因为你还没领钱嘛。那这些酒店小姐，我也呼应刚刚世成提到说，这些小姐其实老的都很快。刚刚主持人我们前面那段提那个过劳死，酒店小姐的那个折损率是很高，而且他们有劳保吗？请问酒店小姐要去哪里保？我请问我是那个不是健保，不是什么什么六类什么几目什么的，我是哪一目啊？然后在酒店业是白目，白目，对，他根本没有保障，你知道吗？而且你在那种竞争的环境之下，譬如说今天客人来了，好，这个师承那他我们来拼酒，我说我不喝马上被踢出去的，马上就叫那个干部进来化台了。那个陈辉文不喝酒，那不喝酒的找他来干嘛呢？换人来，你非喝不可。在那样的环境之下，不要说你被酒店的老板凌虐，你因为你要竞争嘛。对，好，你可能说我竞争，我跟你讲，一开始都这样。我看过太多小姐这样，应该说我不做 S， 我说我们采访的经验，我不做 S， 一开始都说我不做 S， 可你看到哎。那个谁买了什么包包，谁买了什么表，都是做 S 做来的。对啊，他长那么丑都可以做 S， 我为什么不能做？当天晚上就下海了。所以在那种环境之下，你说会有什么感人的这种？我就觉得希望大家不要，因为那个东西是其实很吸血的。包括我们现在主持人，我的结论说，我们看五都嘛哈，其实应该是6都了哈。桃园的酒店有多多？我都不要跟你讲台中，因为台中第一名嘛，台湾最淫乱的地方就台中市，我就公开讲啊。那桃园的酒店有多多？桃园的酒店非常好玩啊，为什么？因为敢玩啊，敢啊！因为台北市抓很紧嘛，台北县也不太那个，弄到去统一啊。你说这样的那样的一个，其实要补充了。我是干嘛啦？我干嘛这类部分？我这些项目都有罪恶的冤首啦，因为你那个是恶性循环的一环嘛，就酒店的相关衍生出来的社会问题什么的，其实那是循环的。对，是，但是真的还是奉劝这些年轻的女孩哈，不要贪图一时的这个虚荣，结果呢就深陷其中哈，就陷入了这个泥沼，真的是很难跳脱出来了。好，休息一会，进广告，马上回来，我们来看看在今天南韩举行的大规模军演，马上回来。